又买了一批多肉回来，现在就去给他们上盆，把这个多肉区填满一些。这次买的肉肉都是稍微大一点的，还有很多这样的老桩，现在就把这个根部的泥给它处理一下。先把这个土全部给扒掉，等一下再去冲洗一下。就冲洗好了，这一次为了省事，我就不修根了，直接上盆。现在就来拌土，土的话还是用这个多肉土，想买这个土的花友可以微信搜一搜立夏园艺就可以找到。土里面再加点多菌灵，因为它没有泡多菌灵，为了预防这个介壳虫，多加点小白药，为了给它提供营养，再加半包长效粉，醋花的。OK， 拌均匀。再给它喷点水。草土上盆的话就不用浇这个净根水，过几天浇的话，这样就更保险一点。现在就可以来种了，种这种高的，这些高的盆底加点这个火山石作为滤水层。再加土。肉肉放进去，继续加土。再拿镊子把这个根往底下搓一点，再用这个火山石给它铺下面。OK， 一盆种好。这个屁屁根比较长，然后它的话自己又比较的小，没有合适的盆，就用这个商家送的这个小黑方来种好了。盆底加了点沥水层，填土。我把它们全部种在一起。虽然这个种的比较挤，但是这个屁屁它长起来特别的慢，所以说没事。这样就全部种好了，现在就把它们搬去换苗。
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，缓一个星期左右就可以。